注意看哦，它需要看科目。好，看科目之后要判断的叫做正常现象，正常的余额。好，第一个要先看科目，然后判断它正常的余额。第二个利用呢，我们来注意看咯，如果它是介于科目，那就是介于的增加或减少；如果是带于的科目，那就直接用带于的增加或减少。举个例子，好，我今天看到，注意看啊，我看到现金，假设我本来是应该要带现金，我看到这个分录里面写出带现金。好，来，我马上想到现金正常什么余？现金正常是什么余？现金正常应该是介于。好，我第一件事情就想到你是介于，你是介于，你是介于。来，第二件事情我看到带了，所以呢，它的介于会因为这样而增还是而减？减的，因为我本来是介于的啊，你不要写在带上，我的介于是不是越来越少？看到没有？我的介于就越来越少哦，所以才会用介于的加或介于的减。第二件事情一样，它跟上面一样，它一样利用批次账，一样利用批次账。好，各位，我们同样一题来比比看，这一题啊，这一题，对错，来，各位要比一下，等一下再看一下哈，来开始了哈。来，现销商品哦，分录怎么写？我刚讲过，因为它要看科目，所以你脑袋一定要跳出分录。来，分录怎么写？借现金带销货，对不对？好，来开始喽。现金正常什么余？介于嘛，所以写在借方，借方就要加5000。啊，你要不一起介于嘛？过下底借方介于是不是增加5000？好，带销货，销货正常什么余？带鱼嘛，啊，下底带方多底干你处理来对哈，所以带鱼加5000。好，来小心哦。好，结果呢，它呢借方没错，所以借方还是借加5000，因为现金还是借加5000，这件事情没错。好，重点来了，销货来了，销货出了一个大问题了。好，销货正常什么余？带鱼啊，哎呀，我现在借方，你看我现在借方，带鱼是不是减了500？这样看到没有？所以只要是介于的人，永远都在借加或借减；只要是带于的人，永远都在带加或带减。在自己方向就是加，跑到对岸就变成减。这样会了吗？再说一次哦，现金永远都是在这一边加或减。如果你是发现他借现金，那就是就是这里加5000；如果他是带现金，那就是这里减5000。这样会了吗？好。销货它正常是带于的，所以它永远都在带方加或减，带销货就加5000，如果是借销货那就减5000，那这题是减500而已。哦，好，这样就可以比了。来，开始，借方跟借方比没差，带方跟带方比，小心哦，这数学观念哦，本来要加5000，结果你写成减500，各位是不是整个少了5500？想懂吗？我要加的，你就变成减的，0也就罢了，它变减嘞，对不对？好，所以这题呢，借方没差。好，带方少了5500。好，你必须要先有这些观念哈，所以记得余额是不是难，是因为我需要先看它正常的余额，我才知道在哪边加减。我只要知道你正常余额，我就有办法加减，哦，我就有办法画提示账了，这样子就可以出来答案了。好，回到讲义的第11页，偿付账款5000，借方误以应收账款入账贺来，还细，对的错的画一下就有了。来，偿付账款哦，各位心中有分录哈。偿付账款借应付账款来，所以应付账款是带于，所以带方减5000。请问我写这个减5000有问题的，请举手。应付账款是带方嘛，按照借方请带减了，对不？来，带现金，现金正常是介于，跑去带方是借减5000。请问我写这个减5000有问题的，请举手。没事哦，哈。来，结果呢？啊，他带减5000这件事情没有差，第一个没有差，差就差在第二件事情，他
借方误记为应收账款，哇，是借方有错2来，所以它的分录长得很奇怪，它借应收账款贷现金，来借应收来应收正常什么余？借余写借方对借加5000，贷现金，现金正常是借余跑到贷方借减5000，所以有问题的是那个绿色的地方，有问题的是它，来比一下，哇，来这边多5000，请问有问题吗？因为这两个底调是0，但是我要减5000才对，对不对？所以就多了5000，来这里，这里。来，又是多5000，所以这题就是借贷各多5000的情形，借贷方各多5000块。答案是借贷方各多5000。总额是比较简单啦，总额是来各位，总额是这题我记得你们好像问过我呢，来，合计数呢是90万，那么利息支出1万，误记为佣金支出。说真的啦，总额是如果只要金额对，是不是没差？它是不会有差额的。刚刚讲它只看金额嘛，对不对？这题的重点不在于它写错科目，在于它后面写了一个更正分录。各位把更正分录，尤其是写分录圈起来，分录就代表又多了一个借，又多了一个贷，对不对？懂我讲的意思吗？如果没有这个更正分录的话，这一题我会选择没有影响，也就是如果这一题没有后面更正分录的话，我依然会选90万。了解但是这一题有做更正分录，是不是又多了一个借金？借方多了一个1万，贷方也多了一个1万，对不对？我先不管他写什么科目，我刚才跟你讲，总额是不管科目的，只管金额有没有多，有没有少了，对不对？所以各多了1万，所以呢，这时候有做更正分录之后，你的金额就各增加1万，所以答案2，91万。单式传票制度之下，临时存欠要编几张？好，来讲到这个，我们就一口气来这题的原始分录，凯杰念给我，原始分录应该怎么写？26嘿，借现金，它半数收现，半数占现是不？借现金。借应收嘛，对吧？代销货嘛，它的原始分录长这样好，各位，这是原始的分录。来注意看老师今晚教各位撇步，因为今晚各位马上就会考起啊，所以我教你撇步来，这里原科目有3个，所以如果你要别人问我几张，你没有问我内容，你只问我几张。注意看，一种叫做虚存虚欠法。内容不一样而已内容不一样那你如果问单式的话，来第1种、第2种、第3种，第1种一定会变成4张，第2种呢一定会2张，第3种一定会3张。那你怎么记？原来科目是 n 个，虚存虚欠法就是 n 加1张，虚收虚付法 n 减1张拆开分记法 n 张。所以这里原始科目有3个，所以虚存虚欠就会编4张传票出来，那虚收虚付就会编2张，拆开分记就会编出3张。那这题是虚存虚欠也就是临时存欠法，所以会编4张。下面哪一个单表不属于支出的循环？不属于支出的循环，我们来看一下就是要花钱的部分来，供应商的发票。供应商供应商是进货嘛，对不对？进货要不要花钱？要啊，对不？好什么叫验收单？什么叫入库单？什么叫出货单？各位，你物件人提来，你要不要给他验收一下？要呢，要不然很危险的，万一他送。那再来呢，你要入库你验收完毕之后，其实验收是采购人员入库是仓储人员，不同人。验收是采购记得入库是仓储。不同部门的，那发票是谁？发票是会计缴款是谁？出纳。
不一样哦。发票负责账册啊、表单呐、这些的收集记录。那出纳负责付款收款的部分，这样懂了哈？啊？入库是仓储，仓储部。验收是采购。所以你一关一关的，所有的人都要sign，不然不知道在哪一关出了问题，对不对？搞不好验收说我过了他就把它签名了，可是到仓储那边说不行啊，不行的话，代表是验收到仓储这段中间的路途当中是不是有闪失，就知道是谁的问题了嘛，对不对？你那一关过，我这关没过啊，那就是卡在中间嘛。好，只有出货单不一样，出货单是出给客户的，它是收入的一部分。收入循环的一部分哈，所以出货是跟销货有关嘛，我要卖出去当然是跟销货有关。来啊，你看收入循环当中，销货单如果裂开多连无法取代的时候，那么呢无法取代下列何种单据？就简单的呀，下面哪一个不是销货方面的问题就对了啦。销货单如果开列多连无法取代哪一个？比如说我现在销售出去。我卖出去来，各位，我是不是可以开一张送到仓储部帮我备货，对不？你要搞点回比如说 A 产品10件 ，B 产品2件，C 产品100件，是不是就挑货？所以它是不是可以同时看？你就可以看到那个上面要的货嘛，明细都有嘛。第二个，出货单是不是给客户看的？我就出了这个 A 多少 ，B 多少 ，C 多少嘛，对不？好再来呢，订单是客户给你的。订单是客户给你的客户给你的订单是客户给的。好接订接订通知单，来各位接订通知单通常这个部分是只是下单给生产部门，这样懂吗？所以这里面呢，真正呢，我们说销货如果要前后核对一致的，有哪几个可以前后长得一样的？所谓一次开多连，就是我只要写一张，就全部人都可以看得懂的。你要全部人都看得懂，是不是全部人看的资料都长一样的才办法看得懂，对不？如果我是要原料的你给我成品的，我哪看得懂？对不对？你给我的是 A 产品、B 产品、C 产品，但是我不是我写甲原料、乙原料、丙原料，我才知道，搞不好甲乙丙的比例不同就可以组成 A、组成 B、组成 C。我要的是那个单子，我要的不是你们订购的单子。所以哪一个没办法？订单是谁给的？订单是客户写的，客户写的他怎么知道你们怎么分类啊？对不？客户下来，你知道不？订单是客户写来的订单有时候人不用来，传真来就好 ，email 来就好，现在更多一个 line 来就好了，对不对？所以他怎么写你要看得懂就像我妹妹在做南北货。所以客户写来的跟他写去仓库的，写去那个送货的货车的不一样。他可能送货车的去仓库的是用那种复写纸，他一次写完，所以他就一张一张一直发。可是客户来的只有他自己看得懂，看到没有？仓库部的看不懂，那个出货的也看不懂，只有他看得懂。因为人家可能他的表达，他不会跟你讲我是要那个，比如说像他们那个烟就会有分什么，他们会可能有代号。可是客户来就跟你讲，我要 marble 我要什么黄的什么白的对不对？那他写的只有他自己懂所以就不一样了所以客户的，而且客户的订单也不是我开的，我怎么有办法帮他看？订单你下来呀，这样懂没有？所以跟我开单子一点关系都没有所以订单是由客户来写的，我们没有办法腾下面哪一种情况之下，现金基础净利会大于应计基础？嘿嘿嘿嘿嘿嘿，来，很简单，怎么看？现金基础什么时候净利会多写的？就很简单，它的收入写太多或费用写太少，就会多的应计基础了。好，来看第一个，限购设备，不管你现金基础，不管你这个应计基础，是不是都是写设备？对不？你写跟我写应该没差嘛因为一起资产嘛，大概看都是资产嘛，对不？来，再来赊购，来这个就有一点疑惑了，来赊圈起来。赊的话我们来看一下现金跟存折。
础工你没有花钱，我不写，花钱再说。哦，来啊，他说那也安内怎么可以这样子讲啊？所以他就借文具用品带其他应付款，因为这不是应付账款，所以带其他应付款。所以呢，它的费用就多了这笔，所以表示现金基础没写到这笔费用，费用少记，净利就会怎样多记。他没写嘛，一公我也不会写啊，我也不会开钱啊，对不对？没花钱就不用写啊，这是现金的概念嘛。所以呢，他就没写到这笔费用，所以费用少记，净利就会多记。好啦，其他的都一样呢，哦，都一样哈。我看一下哈，你们要不要顺便学3跟4啊？要不要知道现金跟选择的写法？好哈，来第3个哈，来他偿还货款，各位他干嘛欠人家货款？是不是进货？对吧？是不是进货的问题嘛？哈，好，所以他怎么写？很多人以为说他也是写应付账款，不是呢，他不是写应付账款，这是第2题。第3题，现金工今那边给人家钱了，来各位给人家钱，他这时候才写进货，因为他赊购的时候没有写。他赊购的时候没写啦，这样了解吗？他是等到要付钱的时候才写，讲坏了哈，所以他有写进货哦。来，权责工不对啦，这个哪是进货？进货一开始我就写好了，我是借应付账款带现金才对。好，所以各位可以看一下哈，现金基础它费用多记，好，所以它导致净利应该少记，所以第3题应该会导致净利少记。好，第4题要不要选一下？好吧，来选一下哈。看一下现金，他说已经提供服务的还没有收钱呢哈。现金工有多急了，卖够嘛？没钱就不用讲话。来，权责说不对，这个是已经服务发生了嘞，所以应该借应收的服务收入。好，带什么？带服务的收入。好，所以光那这丢啊，你来无下啦，哈，来各位，这是一笔收入，所以现金基础的收入就少记，净利跟着少记，所以第4个也是净利少记。